是放街看的。嗯，刚才我看那鸭子跑出去了，新摸的小鸭子下蛋了。看这鸭子多水。呀，也不是一个蛋呢，俩蛋呢，俩呀，两个蛋。捡蛋的感觉好。真好啊，这鸭子。哪儿捡的呀？那苞米盖子那鸭子。妈，现在鸭蛋都下丢了。不是，我看那鸭子天天钻出来了，我寻思能不能在那嘎下蛋。会捡蛋的。我寻思下一个呢，看俩。可哪下？供上吃了都。这小窗能有几米宽？我买四米多塑料。你这头两米，哎呀，挺宽的。够大吗？这窗户也是定了，冷了，透风。整的挺像样的，不定破窗不定了，你说你得不走，不是挖的，这怎么还能跳一个就？还有几个？嗯，还有几个用用定一下子了？不定了，定完了。今天这俺妈换头型了呢。嗯，换头型了呢。我给绞的。你给绞的？你是不是比理发店脚的都好看？让比理发店脚好看。扎着了，都站着。哈哈哈！这家帮我拍裤。你是不是拿把头发练手呢？哈哈哈！你剪头花十五。那我老妹儿给你剪头，你得给多少钱呢？给我5块钱，我说五毛钱都捞不着啊。哈哈。那天呢？看一只包缠，看一只脚缠。那看你吃啥缠啥呀？我天哪，这家伙缠的。咋回事？你什么原因？你缠那样？闹啊！缠懵了。缠懵，咱也包饺子。